来喽来喽，今天吃一份高配版的爆辣火鸡面啊，来个金针菇。这个葡萄真甜，鸡排，先放下吧，先吃这个西葫芦。这个西葫芦感觉有一点苦呢，这个茄子可大一个了。火鸡面记得给莹姐一个小爱心哟。来喽来喽，有姐妹说莹姐你再吃一次爆辣金针菇，我给你点小爱心。行，嗯，这个是自己炸的鸡排，来个西葫芦。
这个西葫芦煮的正好合适。先吃这个，有点出汗了。爆辣火鸡面，感觉持续的给莹姐一个小爱心呀。感觉有食欲的给莹姐来一个小爱心呀。来一个小辣椒，拿一个西葫芦，今天的西葫芦真好吃，煮的正好。一会儿我给它捡起来。
给它捡起来。爆辣火鸡面，给莹姐点一个小爱心啊！谢谢大家。